我先引导它一下啊，离近点，只要它知道我们啊这个跳这个手，那就很快了。哎呀，我天，太厉害了！来，我们拉远距离，嘿嘿。好，我们回笼子，回笼子。好，来，我们出笼子，再上降架。哎呀，厉害吧？这谁能想到这是个笼养鸟啊？这种状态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回笼子，我没让你回笼子，上降架。好嘞，来。哎，你出来，你也不知道跑啊！我还一直很纳闷，这个鸟它出来它不跑。来，回去。好嘞，那我们要乘胜追击，我让它钻手动。就是让它钻我的手动啊。来，哎，很棒！啊，捏住，随便蹂躏。